弟弟聪明，对，你要舒服就走这。快了，快了，很快就在气卡了，到了气卡就不会被卡住了。走第一个会比较有压力。对。还是你要陪欧？哎！还是你要陪欧？哎！还是你要陪欧？哎！拿到石头对不对？坐下。记得不要站在边边哦，哈，一个机会教育。还好啦，他屁股着地没事。一转身这一根呢打到那里挡住他，之后就踩空。确定一下，你要确定一下。动，还好。不要踩那个石头。姐姐许愿了吗？你许了什么愿？那个成绩的分数都可以90分以上。好愿望，好漂亮！姐姐加油！你不要再做了，快点！后面的跟上好不好？剩200公尺啊！姐姐加油！攻顶了！来，各位，这边是哪里？高度多高？耶！今天6月19，一家人是到雪山的日子。我们的向导玉山博雪草，简称博雪草。对。你为什么要取这个名字？因为我30岁以前不爬山，小时候是一个小孬孬哈，后来爬山了，结果有一天误入歧途当向导。那博雪草都是生长在山顶下来一点点最艰困的地形。所以我要向他学习我要坚强努力才能够带队所以我就取名博雪草。了解。这个带团大概有多久历史？12年，自己来说都还好，就是有时候会遇到一些客人的突发状况对，比如说有人受伤啊，有人衰落啊。走第一个会比较有压力。对。还是你要陪欧？哎！还是你要陪欧？哎！还是你要陪欧？哎！拿到石头对不对？坐下。记得不要站在边边哦，哈，一个机会教育。还好啦，他屁股着地没事。一转身这一根呢打到那里挡住他，之后就踩空。确定一下，你要确定一下。动。还好。走。来往前。这边那么多树，跌不进去的。这一团摄影机很多台。靠你专业的。后面2台，前面2台。这个今天的步道不错，你看，不像北峰，那石头啊很痛啊。他们不是都呆呆的，他们也都在竞争跟我们人类一样要竞争争取阳光它长了一下，它现在对阳光在这里，不是在这里，它就转了弯了特别对不对？
姐姐，这次攻顶愿望是什么？那小米是，拿到小米4哈。那妈妈说还会再给我，那还会再给我奖金，因为我很棒。对，你很棒。好，爸爸也加码，好不好？弟弟，你要吗？就快点啊！你只要走在我前面就加码。他们爬山都是来赚钱的。钱工赚礼物啊，来骗钱的啦，骗爸妈的钱啊。好久没来了，整整19年，准备要整个改建。今天算是来这边拍摄到他最后的身影。刚过了七卡，现在朝这个库坡观景台前进。那在我身后，卢卡斯。加油！上去，上去！现在在我正前方的扫马镇南湖中央街，然后碧路羊头，然后另外一边叫做起来北、起来主、起来南，然后还有河湾北峰。最后一张哦，动作大一点。好，好，来3、2、1，耶！这边是停机坪，那大家都下来了。那目前的目标呢，朝369。因为这边目前的位置呢，大概5.2K 左右。然后还要1个多小时，可以抵达369山庄。太惨了。正前方的那一块，那个建筑草原坡，那就是369的所在位置。那现在听到后面那个阿布拉基爷爷在跟2个小屁孩说故事。来，老婆加油！来，姐姐加油！姐姐这次很棒哦，表现很好哦。来，后面叔叔也很棒。这个爸爸专业厉害。爸爸快没力了，早上帮他扛了1公里，就没力了，后面辛苦了。到了。哦，看到了。白木林，上面整片是白木林。
哦，到了，还没有要进去哈。恭喜，完成了。到了，来，来给你一半，最后一个，来，恭喜。来，老婆，你在吃什么？吃完了耶，绿豆汤，温的绿豆汤，好喝吗？好好喝，还有姜汤。 5星级绿豆汤，含氧量就上来了，对啊，你要不要再多85变90，嗯，要100，好喝，真的好喝。喝第2碗就变95。我们在喝甜汤，然后吃午餐，当晚喝甜点了。我想洗碗加水饮，这就饿了。肚子饿了。这边在煮饭，摸摸看，对，不可以，那在煮饭。哦，他是用快锅在煮饭，只想摸企鹅。你都不要，100多度哦。嗯，在里面在做饭。在里面，大哥在做饭。我们从这里出发。如果你现在身体状况有不对的，你自己要考量一下啊。我们不带撤退哦，就一路到主峰哦。好，所以你自己如果身体现在有点怪怪的，你要评估一下哦。好，因为我们没有人力带撤退哈。当然，原则上我看大家都不错哈。上次是零下3度，刮大风。这个时候大家调整身上的衣服，因为太会流汗，整个拉下来。现在进到黑森林里面了，因为现在是夜间，不是很清楚。我等一下攻顶之后下来，可以慢慢的再欣赏。小心，登山杖先放下面啊。那等一下，我走你前面，来，请你跟着爸爸方向，来撑这里，好，好来，来撑着，好下来，好，撑着，好撑着，另外一只要撑着太短了，这边好像比较危险，对，弟弟，你站好，来走这，走这边，这边比较好一点。走这边比较好走，这边比较好走，这边还有个倒木可以扶，可以要手脚并用。那里有绳子，走这，要跟着阿姨走，要小心登上杖，上面有绳子。小心！好，走，拿去。姐姐，快攻顶了，开心吗？天气很棒哈。对。不要踩那个石头。姐姐许愿了吗？你许了什么愿？那个成绩的分数都可以90分。好愿望，好漂亮！姐姐加油！你不要再做了，快点！后面的跟上好不好？剩200公尺啊！姐姐加油！攻顶了！
一杯热热的咖啡，雪山顶上的咖啡，值得了。累死我了！一生只来这一次就好了，真的只要来一次就好了。感动感动，为自己鼓掌。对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爬上来超感动的。我成功了，第一个把耶！来，老婆，看到日出很开心，大家都很棒。来，再见。很想睡觉，弟弟。景色不错，下一个百岳继续下去。我不会再来爬山。很棒很棒，大家都很棒，顺利达成，全员登顶。我的感想，快乐。我19年了，又带第二代上来了。我玉山也是这个词，这个现在是，来，我的第二代在这里，第二代。我将来18年前的3月31号，我在这里。好在今天不在这里啊。恭喜！终于来了哈，又来了，变得越来越漂亮了。结束了在主峰的休息跟拍照，现在呢，我们准备下圈谷。下了圈谷之后呢，因为这个月下逆光啊，所以圈谷的地形呢不是很清楚哈，冰陡冰坎啊，还有冰基岩。那我们下去的时候呢，下面还可以拍得到。回首来时路，刚刚的主峰正在上方，然后我们后面已经慢慢下来了，现在朝向圈谷的冰坎的地方，然后进行这个圈谷拍照。雪山圈谷啊，那现在在我前面的这边呢，是冰坎，北岭角，从这边一直走就是圣林线了。今天的运气太好了，可以让我们拍到那么好的天气，感恩山神。现在这边休息一下，我们准备又要进黑森林了，保留一点电。黑森林呢又是另外一种景，就树干中的逆光是非常漂亮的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早安愉快！恭喜恭喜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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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成功了！你们加油！换我们换我们，没问题的，换手，没问题。现在在黑森林里，为什么叫黑森林呢？因为这边的冷山非常的高雄，它的树冠呢遮掩了阳光，所以说这边就称为黑森林。不过这边的冷山真的非常的笔直，非常的高，非常的漂亮。能上来的先上来，来不及上来就靠边。慢慢走，我等下会先走比较快。这2天的雪阻快画下尾声了，最后呢，准备下枯坡。2天下来，你说雪山难不难走？其实跟玉山比起来，还是比玉山难走了。它的那个海拔高度，同样的公里数，可是它比玉山多了300米。从一开始就陡，一直陡到东峰，这6公里的这个路程是非常累人的。然后其次呢，就369之后黑森林，然后一直到圈谷之上，3公里多的也是陡。对孩子而言挺吃力的，不过他们还是终究完成任务啊，给他们孩子竖起大拇指。所以这一段路程对他们而言太辛苦了，还是完成了。2个小 baby， 加油哈！
等到你们长大再看到这段影片，别忘了爸爸妈妈带你们来认识台湾的这个山林。记得你们未来的下一代，你们也是要这样子一代传着一代下去，好吗？快点！人家在等我们。升上去，弟弟，这5公尺，人家等我们了。这里不好会车，真危险，危险。没关系，慢慢来。